度巡防艇，船上水炮射程达60公尺。更威的是这艘600吨、号称地表最强火力海巡舰，通通都是 MIT 前进制造。接下订单的就是他，中信造船集团董事长韩碧祥。国建国造，就是给我们造船类打了一个强心剂啊！2018年后，中信造船陆续飙到海巡署81艘订单，总金额高达215亿元。国建国造大单满手，风光无限。海巡的从107年的案子，它一共要执行8年，所以呢，原则上到116年啊。这200多亿的工程，应该可以让中信好好的来维持它基本的一个业务量。顶着一头漂配白发，韩碧祥从鳗鱼郎一路拼到台湾船王，白手起家的创业路却也走得艰辛。韩碧祥初中毕业，帮父亲卖鱼扛家计。因缘际会到港务局当起临时工。1970年，政府大力发展远洋渔业，全台94家造船厂，高雄就占41家。韩碧祥进入当时规模最大丰国造船当铁工，练就扎实基本功。船东看到他如此的努力，就建议他说：“啊，是不是有机会你自己来创业？”那船东也愿意来尾单，让他来建造。离开丰国造船，自行创业。韩碧祥与3名友人合伙当起小包商，别人1年造一艘，他10个月就能交船。尤其是超低温的尾钓鱼船，这个部分就非常的蓬勃。他创下了一个3年100条的一个建造记录。不惑之年的韩碧祥买下中信船厂，在逐年并购其余小船厂，攀上民营造船业南霸天之巅，怎料却遇上全球渔业寒冬。在民国82年的时候，渔业整个的渔船的订单开始往下滑得非常厉害，原因是开始世界海洋资源开始来限建。渔业不景气，没人要造船。韩碧祥当机立断转型，改接公务船标案，帮海巡署打造巡防快艇，让中信船厂在不景气中得以续命，却因卷入台南舰弊案，不惜控告国防部。不管是照的设计图来标，迄阵也是袂当停直升机，但是迄个时阵，阮有甲伊讲你要停直升机，因为疫情、甲材料、甲工资。阮追加200几万台船，追加400几万台船，无代志是安怎？对阮民间来搜索，讲阮都有代志。韩碧祥船王之路走得起伏跌宕，台湾是典型海岛，海洋经济前景看好，吸引各方豪杰相继投身进足。自驾游艇乘风破浪，畅快驰骋湛蓝海洋。你只要拥有这个水上救生执照，我们就给28K。当然，前提是你要热爱海洋。说话的这位是游艇集团董事长侯佑林，选在9亿豪华游艇上面试人才，有别于国内传统造船工业，侯佑林另辟蹊径，专攻海洋休憩事业，始自他留学时的无心插柳。侯董呢，他也是在读研究所的时候在国外，然后呢，他在休假的时候跟几个同学一起去租游艇，然后他们就在那边等很久，发现哎，怎么船主不开船？然后又去问船主，船主就说哦，在我们国外租游艇呢，你要会自己开。当时侯佑林赫然发现，租个船长竟比租船还贵。原来在他求学的密苏里州，只要有驾照就能开船，而且当地人大多都会驾船。尝试自驾几次游艇，他日后的创业种子就此埋下。大概在9年前，他就找了好朋友，然后大家一起呢聊天的时候，原本只是想要买一艘游艇，结果聊一聊以后呢，就发现啊，这个台湾的海洋休憩产业市场真的是很有商机，所以他们就在9年前成立了雅果游艇会。2014年7月，台湾第一家豪华游艇集团成立，
怎料隔年的一场台风，刚建好的码头坏了，新买的游艇沉了，屋漏偏逢连夜雨，那时去银行贷款都被当成是诈骗集团。你在路上呢，你有一个地号，你有户籍资料，有门牌资料等等，你可以去做抵押哦，你可以去跟银行贷到款。可是一片海洋，没有门牌，然后呢你在建设可能看不到，或者是说在政府长期的海禁跟对于海洋休憩产业呢没有积极的去推广的状况之下，我们要去跟银行贷款是非常的困难。那初期我们在推这个俱乐部的时候，招收会员也一样会遇到一些困难。天无绝人之路，一场世纪大疫竟让亏损多年的游艇集团2021年开始转亏为盈。在一个独立的游艇上面，然后又可以出海，感觉呢有这个出国的感觉，所以呢我们在疫情期间反而是逆势成长，创下了我们的这个历史的新高。我们的会员数呢是以倍增的方式在成长。对，那所以呢我们现在的会员呢已经有大概1000位左右了。那很多的会员其实都是在疫情期间突然间暴增的。为了弥补国内海洋休憩业长年以来垂直与横向产业交互支援的匮乏，雅果干脆一手整合起游艇销售、代租代管、船艇维修、码头开发等一条龙服务，蛰伏9年终于站上浪头。台湾400年岁月，无论政权如何更迭，始终尚未褪去陆权思维。然而生长在四面环海的这方土地，重新认识崭新蓝海势在必行，开拓多元海洋文化，让台版迈阿密不再只是梦想。